今天来我大伯家这个菜地里掰一些红甘蔗吃，因为我们家没有种红皮甘蔗，种的全部都是绿皮甘蔗。这个就是我们家，这个就是我家大伯的甘蔗了，长得非常的好啊，看见没有，好长一根呢、啊。然后这里面这个红皮甘蔗应该很好吃啊，掰一根，看哪根长，看这根呢，看这个，这个。看到没有，这个甘蔗长得非常的不错，比我人还要高，我来尝一尝这个甘蔗甜不甜。哎呀啊，你看它里面的甘蔗水都已经流出来了，水分真的好足啊，哇，这个红皮甘蔗也特别的甜了、啊、比我们家种的那个绿皮甘蔗真的好吃多了，也好甜呐、啊。真的吃好过瘾啊，来你来尝一下，你不吃啊，我也吃不饱啊，回家了，这半截就够我吃了、都不用吃饭了，好看。